2002四台聯班音樂大獎大碟獎美麗的一天歌手劉德華有請嘉濟娛樂有限公司行政總裁伍萬英小姐代劉德華領獎另外請埋監製李安秋先生上台美麗的一天主唱劉德華監製李安秋四台上榜作品包括天生天養玉麻情歌練習黑昆曲中隊